蚂蚁上树，老家酒席上经常出现的一道菜，先煎个鸡蛋饼，切成条条备用。肉末下锅，迅速滑散煸香，放盐、老抽、蒜末，翻炒上色均匀，倒入小碗开水，加泡好的粉丝、鸡蛋，一勺鸡精，白胡椒粉一定要加，一圈生抽，加点猪油会很香，用筷子翻拌收汁就好啦。喜欢的老铁们赶紧安排吧。